美国经济有可能会实现软着陆吗？有联准会传声筒之称的《华尔街日报》记者呢，就指出说，美国的经济软着陆的目标呢，正面临到有4大的威胁，包括利率呢维持在高档的时间已经是过久了，还有经济成长加速、能源价格上扬以及爆发金融危机。那么经济学家也说呢，二战以来，美国呢只有在1995年的时候有实现过一次持久的软着陆。另外，美国的房贷利率呢，在8月的时候已经攀高到了将近20年来的高点，也导致呢房市爆发了解约退订潮。根据房地产经纪商最新的数据呢，美国8月取消购屋合约的比例已经创下了2022年10月以来的这个最高，所以美国的房市有可能会爆发危机吗？好，我们先请教陈燕哦，这是暴风雨前的宁静吗？美国股市标准普尔500指数呢，已经有100个交易日收盘的跌幅都没有超过1.5%哦，而且现在波动的幅度都很小，这是2018年以来从来都没有看到过的景象。对，因为最近美股的一个状态实在太好、太稳定了，所以大家开始去思考，会不会是暴风雨前的宁静？当然，它的意思就是说，并不是盘久以后必涨，而是在这样子一个稳定、波动这么小的情况下，有没有可能最后出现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修正？我们先来看一下哦 ，S&P 500指数100个交易日哦，跌幅都没有超过1.5%，对，代表最近市场要你说涨，好像是稳定推升，但你看到它要跌了。也不跌不多，是。然后高峰以来，既然只有4次哦，这个有点夸张，跌幅超过1%，但是还是没有超过1.5%，那波动幅度非常小。这里是统计是说2018年以来哦，但我跟各位讲哦，这个感觉哦，我们很像2017年那个时候。2017年当时大家都认为说2007加10嘛，所以2017可能会有一个修正，那很多修正的言论就出来了。结果那一年股市就是一个这样缓步稳定推升的一个状况，当时市场的波幅很小，包括我们常提到的恐慌指数 VIX 的波动率也降到了一个前所未见的一个低水平的一个状态，然后大家也不认为啊，那如果都这样子，还有什么理由会让它跌？结果没想到2018年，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2017一进2018，砰一个就莫名其妙就跌了。好，对。所以现在好像是有这一种氛围，所以有华尔街的分析就认为说，那9月下旬期差不多就现在哦，10月美股下跌的可能性会比较大一些些。那当然你说那理由是什么？我们先再继续看一下这个避险基金的执行长他就谈到，他说。美股的涨势能不能延续下去？这个反弹会不会是第7局或第8局？那总共比赛要打几局？我就一直在想，他讲的是哪一种比赛？应该是棒球比赛，那不就是9局吗？那其实9局，有时候我们在看比赛的时候，看到第8局、第7、第8的时候是非常精彩的。我们有时候忘了，等一下就快结束了，然后另外一边还在努力的在追赶的时候，然后第9局结束。那所以现在是不是这种感觉？就是我们觉得美股很精彩，对，我们看这个表演也看得非常的投入，但是忽略了现在第7局、第8局的话即将要结束哦。最主要有一个原因，大家一直忽略了，其实这一波一直升息上来，我们一直提醒大家一件事哦，随着升息的增加，企业的借贷成本是持续的在攀高的，对。可是我们会觉得说，可是经济成长啊，然后整个基本面的数字很好，那借贷成本的问题难道不用反映吗？一般来讲，当然2年的时间会影响到整个经济活动。可是，当你看到就业市场开始疲软的时候，就业市场疲软代表什么意思？代表就是说，企业它已经开始针对它的这个借贷成本开始去做一些反应，只是你没有那么直接的去看到这些数字。这个时候升息的效应就开始发挥作用了。好，那当然。对，今天这个我们还是请到我的好朋友这个 Wilson 因为他最近蛮不如意的，但最近他又出来讲，他讲这个论点，我觉得也是蛮有道理，因为我们在讲群众的智慧，什么意思？就是说大部分人开始在思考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往往成真的可能性很大，因为 Wilson 他就讲说美股在强劲上涨，可是现在大家在讨论，就投资人在讨论的是衰退能不能避免。那不是有一种讨论就不会有衰退，那大家就会很努力投资，对不对？可是假设大家讨论的是说衰退可能没办法避免，他之前不是空，然后后来翻多，然后又转空。你不要再提这件丢脸的事情。他最近其实是蛮认真的在喊空的，好，不要再伤他的心嘛，对不对？
但他这边讲到了这个点，就是说可能推迟到2024年。为什么我要特别把 Wilson 的这一段话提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耶伦最近在讲什么。对，因为大家都想说会不会经济低迷啊，软着陆算还不错嘛，对不对？那当然现在都说不会软着陆，不会硬着陆，软着陆可能性很高。那耶伦讲什么？他说，没有看到经济陷入低迷的迹象，那不是打脸这个 Wilson 他的讲法。但是我们在看，就是说有时候评论是这样，如果你只抓部分你想要知道的，你会觉得他好像在帮你讲话。可是你注意看，这个耶伦特别讲的这一段话很重要，他警告说，如果国会没有办法透过维持政府运作，会导致经济放缓。什么意思？你政府没办法运作吗？原因是因为9月份现在要审预算，对，按照2019年的经验，最后预算审核没过就关门呢。10月1号马上就要到了，最后会过嘛，对不对？通常僵持一段时间之后会过，总是要演一下嘛。我丢你鸡蛋，你丢我鸡蛋，然后最后说好，私底下说好，我们还是让这件事情不要拖太久。那可是当时的损失影响了30亿美元，就是2019年关门的代价。现在美国2党的预算协商又陷入僵局，对，耶伦也很辛苦，每次他都要跳出来警告大家，你们不要再陷入僵局。然后呢，9月底如果最后期限逼近，没有过关的话，我要坦白跟各位讲，美国政府是势必要关门，这不是没有发生过。如果是这样，那我们的好朋友 Wilson 他就扬眉吐气，因为真的就会陷入衰退的可能性。你看穆迪的经济学家特别讲一个，他说，如果这个关门35天，就之前有35天，如果破这个记录的话，那第4季的经济成长率会掉1.2个百分点，这个数字很大哦。是，我们不要觉得说1.2还好啊，可是实际上如果我的经济成长率不过2，不过3，掉个1.2，这个折损的幅度是很大的哦。当然说这一次如果关门的话，损失会是有史以来最严重的。所以现阶段来讲，9月份我们要面对的是美国民间的一个罢工的运动。接下来这个不算黑天鹅，因为我们都知道。但是如果真的关门，就是一个灰犀牛，要特别小心。是，不过我们说到中国的房市也是接连都出现危机哦。现在我们看到呢，在中国大陆的部分呢，恒大旗下金融公司有多人遭到逮捕，还有中植系旗下中融信托也因为产品呢是在暴雷，所以现在也遭到托管了，到底怎么回事？对，那因为2大经济体，美国跟中国其实都有很多的问题了哈。那中国的问题当然还是在房企的部分，我觉得这个短期间之内还是比较难解决。你看中融信托后面是中植集团，对，那他现在告诉你说，部分信托无法按期兑付，是哪一部分？你要讲清楚，是我那一部分还是他那一部分，对不对？这部分一定要讲清楚。可是呢，现在其实我觉得这个账很难能够弄得清。对，至少现在先做一个我们叫托管，他找了建信跟中信，但这个其实是一个比较很严重的状况，就是说我是信托公司啊，对，我还要找一个人来托管我的资产这个问题很严重。那现在期限1年，好，那现在有没有上市公司就是我讲是中国的上市公司有14家踩雷，这个问题就会不会产生连锁效应，我们必须要注意。还有这些公司有没有在发行相关的公司债？这个部分有没有产生杠杆的效应，我们要特别注意哦。所以现在信托业，我不认为只有中融信托有问题，其他一定还有，只是现在他们还在盖，对不对？还在想办法掩盖。还没有爆发。但是如果真的又爆出来，会不会有更多的信用压力、流动性风险？这个我们要注意。当然，就整个房都是跟房企，就它会爆，也是因为房地产企业的关系哦。那百强的房企现在年报出不来，年报出不来的话，当然这中间会有一个，就是在还没有出来之前，股价一直跌然后跌破1块钱，我们叫仙股。那另外一种情况就是我年报反正就出不来，就被停牌。那停牌以后，当然你一直出不来，你就被下市了。下市以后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你的筹资来源几乎就中断了。对，所以他必须要想办法复牌。复牌的意思就是，那你要赶快公布一个财报随便弄了，难看也是得，这就是保壳。好，可是问题是真正的危机并没有解除。像恒大是不是复牌就暴跌？恒大就是我们上次来跟大家给大家看了一下，就直接就暴跌，这个很严重。然后现在恒大集团底下的恒大财富，其实这个恒大财富之前是做 P2P 的，你简单讲，它就是一个吸金的
的合法吸金的一个金融公司，那现在出问题，其实当时他们的理财产品就是都是恒大他们自己公司的东西啊，地产啊、债券等等，所以现在被抓嘛，这个是个很必要。可是你也就知道这个问题非常非常的严重，所以现在穆迪呢，他把中国的房地产业的前景从稳定调到负面。这个落差我觉得是大的，因为他担心的是经济面临的挑战。可是讽刺的是什么？因为现在中国的房地产政策做了几个调整嘛。第一个，我首付第一套房降到只要20%，第二套房30%，首付就是首付叫什么？算是头期款。对。然后另外一个是什么？就是说这个认房不认贷，就是宽松的。那结果他反而把它从稳定调到负面，然后呢，再加上像比如说碧桂园，它直接把它从疑似垃圾调成就是垃圾，就是那个债券的等级哦。那也认为说，今年整个房地产产业不但不会成长，可能还会再往下掉5%。这个部分有没有影响？肯定有。你看，这是在陕西哦，一个这个铜川哦，你知道维权哦，就是我们讲抗议啊，他拿着合约说我们要房子，我们要房子。可是他站在他自己房子前面，他为什么要喊我们要房子？因为这是烂尾楼。你知道，你可以想象，你买在21楼，每天要爬电梯吗？我的办公室在7楼，我们办公室现在在维修，我现在都不想回去，因为要走7层楼。你想，他要走21楼，这个每天没水、没电、没暖气的毛坯屋，怎么办？怎么办？好，然后你连梳洗都有困难，这个问题影响严重。可是我们没有想到说，这种烂尾楼的问题竟然影响到老师这种铁饭碗。为什么？广东惠州有一个学校，他解聘了老师，原因是这个老师的这些名额的薪资，其实当时是由建商在养的，因为社区不断的扩大，他说不然需要老师，我们来资助他。所以连教育都受到影响，所以未来房地产业到底能不能顺利在这个地方托底，还有待观察。好，刚陈彦带我们看到中国大陆房地产的危机呢，目前呢是警报还没有解除的，包括美国经济衰退呢，似乎是有往后递延这样的一个情况，而且大家很关注的是通膨的问题到底解决了没？美国联准会呢到底会不会继续的升息呢？目前包括学者还有市场的看法呢是比较有出现分歧的。投资人普遍预期说呢，美国联准会呢应该就是会暂停升息一下，稍后要来看到这家公司做电脑周边的元刚，现在呢也切入到AI 领域。原本呢是已经做这个电脑周边的元刚呢，它公布的8月营收包括月增年增呢是双双都是成长的，而且陈彦他最近也搭上了 AI 商机，跟辉达开始合作，那么现在是搭上了 AI 边缘预算的这个商机。对，因为8月份的营收的表现是不错然后比去年同期来的增长以年增率来讲3.6%，但月增率6.93%，代表它是一个稳定成长的一个趋势，所以我们也看到它最近股价的表现相对来讲就稳定的一个向上哦。当然，先谈一下最近元刚做什么，因为现在AI 的议题非常的火热哦，它也跟辉达在合作就是主要合作的部分比较像是边缘运算的一个产品，解决方案，然后去应用在机器人啊、制造业等等哦。当然，大家比较有感的部分，其实是在直播设备这一块因为不光是这个麦克风包括你设备这些，在直播的时候都会有很大的影响。像我有时候也有直播，像我最近也添了一个麦克风，好贵那麦克风要几千块，他们说声音会比较有磁性我自己听起来确实有这种感受那也因此营收大幅增长。你看，像这个兆威啊、古乐天不是古天乐古乐天是另外一个那你看都带动了整个直播带货的风潮。其实，在疫情期间，就是做这个直播设备创下高营收。那当然我们来看一下早期其实元刚早期的时候其实做得非常的好。搭上了一个叫电视卡的风潮，在我那个时候，我们在研究所，其实想要看电视，你就是用这个桌上型电脑，你插一个这个所谓的电视这个 USB 电视棒，然后看到他唱国歌为止，我们才愿意去睡觉那个年代是这样。那当时这个学生几乎都装这个所有的宿舍都在用这个东西，而且因为不贵嘛，我记得一支才1000多块，好一点的2000多。然后呢？但是后来因为它就因为这样快速的成长，可后来突然之间网络突然从拨接，然后到宽频，整个3G、4G 之后，突然之间谁还用笔电用这个桌上型在看？
直接用什么平板啊，直接用手机上网看影片啊，瞬间它的业绩就暴跌啊。那这时候怎么办呢？员工已经走了，包括总经理在内，员工走了7成，总经理跳槽，7成员工都离开。那他每天要喊话，喊什么？就是说我也不知道我应该喊什么，但是我们请大家要有信心哦，就这样子好不容易稳住。可是这中间确实很乱，他们也乱做。反正员工说什么，我们来试试看；员工说什么，我们试试看哦。好不容易转往到这个游戏录影市场，你做游戏的时候，不是要做这个录影的过程嘛？哈，那可是这一块坦白讲并不容易哦，所以他们就找了这个玩家，这一位叫 Gamer B 叫向玉林，也是玉林哥啊哈，他在这个世界游戏大赛当中拿到冠军。所以，请问他是不是最懂得游戏玩家跟游戏观众他们想要什么？所以他就请他当顾问，请他来上班，然后听他的建议。那也顺利的转亏为盈。可是赚500万，就整个下来搞了1年赚500万，以前是赚10亿。对。可是呢，他还是继续努力，所以我们才有机会看到现在元刚。在这当中有一个东西，我觉得有一个企业文化很重要哦，态度是他最重视的东西。就他们的董事长郭崇松，他就说他引用这个企管教授李吉仁的 MIP， 什么意思哦？大部分过去大家上班谈的是钱嘛，对，奖励嘛，对不对？还有专业嘛，现在要谈什么？谈意义，谈影响力，谈目的。所以员工跟老板谈钱，不，我们来谈意义。员工跟老板要奖励，我们要思考你的影响力。老板说你有什么目的？那你跟我谈一谈专业哦。所以这样的一个转变，以后员工跟老板之间的沟通好像也有点困难，因为两个之间没有重叠啊。但是因为这样的企业文化，让他在疫情之后整个大翻身。对，怎么样的一个翻身？你知道就是远距嘛。远距概念股，你知道，其实，在疫情之前，元刚的交易量真的不太多。然后后来这个疫情之后，大家开始去关注一件事情。你知道，以前这个镜头啊，就可以了。对，现在的镜头是一定要有，而且要高阶，甚至它发展了一种适合多人开会的。你知道，以前我们在开会的时候，因为我们中南部大家一起开会，叫八爪鱼，就是只能讲话，你看不到谁讲话。后来因为疫情的关系。后来镜头出来以后，哇，那个设备有多厉害？镜头对不对？那你是不是要聚焦？是，大家都不讲话，你一讲话，它就 AI 运算以后，啪，它就把聚焦聚在你身上。你讲话我们看到你就特别的清楚。那加上后面的直播带货啊 ，VTuber 这些开始上来，这个就是虚拟主播的概念哦。对，所以更吃设备了。现在你有没有看过有一种主播，你自己在那边讲，然后镜头，然后它还可以随着你移动，它那个镜头还会自己动啊。他们现在已经做到这样哦。那现在混合办公嘛，对不对？已经是一种趋势，所以这些设备，不管是摄影机、麦克风、音箱等等，越来越重要。那现在教育的部分哦，也是像学校在推这个所谓的班班有网络，生用平板哦，他也拿到这些标案，所以看起来它的发展的力道也是越来越强。